哎，帅哥你好，能问你，跟你玩一个快问快答吗？啊，就是老爸、老妈、老婆，哪个跟你没有血缘关系啊？老婆。哎。小哥，小哥，啊，我可以给你变个魔术吗？可以啊。那你看好了哦，变。什么东西？我把你变笨蛋啦！你瞎哦，人家是你女朋友都没有认出来，笨蛋哦。你猜瞎我还没有女朋友？猜瞎我还没有女朋友。不好意思，借过我瞎，我瞎。小哥，你有时间吗？有时间啊。我是音乐系的学生，我们老师给我布置了一个课题，要我们唱歌给陌生人听。我可以唱首歌给你听吗？好呀。你唱什么歌？唱林俊杰《当你》好不好？好呀。当你的眼睛你却笑，当你喝可乐，当你吵。我想对你好，你从来不知道，想你想你都能成为嗜好。你觉得我唱的怎么样？好听。那十分满分的话，你给我打几分？我给你打八分吧，还有两分被你吓跑。谢谢谢谢。小哥哥，你有时间吗？有啊。那我刚和朋友玩大冒险输了，然后需要接受惩罚，可以对你说句话吗？行行行。就我喜欢你。不是啊，你们女生现在玩大冒险这么嗨吗？可是我选的是真心话。小哥哥，怎么了？你在附近有看到一匹马吗？我的马丢了。什么马？不是这个马吧？你写共享密码？是啊，密码为伪 T。不是啊。那不会是我的微信号码吗？那不会是我的微信号码吗？不是，不是，不是啊。那是什么？是啊，你的。So baby have a good night, 安静的睡着。So baby have a good night, 迷人的微笑。So baby have a good night, have a good night. So baby have a good night, so baby have a good night. So baby have a good night, 扬起了嘴角。So baby have a good night, 感觉都美好。哎，小哥哥，你累不累啊？不累啊。哎，奇怪，你在我心里都跑了一天了，你还不累哦？套路我啊。想来找你问路的，是去你心里的路。马该路吗？很厉害哦。那你知道我和唐僧有什么区别吗？什么区别？唐僧取经，我娶你哦，我娶你哦。名人不说暗话。娶你哦。我信你个鬼。那你知道你跟沙僧什么区别吗？什么区别啊？他是沙僧，你是沙雕。Hello， 小哥哥。Hello。你在干嘛呀？玩手机啊。玩手机啊？那你能不能陪我玩一个游戏？玩什么？玩快问快答的游戏。就反应快一点就行了。可以啊。行，听好了。嗯。三二一，老婆、姐姐、妈妈，哪个跟你没有血缘关系？老婆。哎。老婆，你今天累不累？啊，不累呀。不累吗？在我心里跑了一天了，还不累。老婆。哎。老婆，你今天累不累？啊，不累呀。不
在马上去跑一天了，还想。